New-Wish 3.2R 引擎，冷车时候皮带异音，查修后研判是水泵浦所产生的异音。这是拆下来的水泵浦，来。哦，水泵浦所发出来的声音。好，那原厂的水泵浦是使用癌性的，这边有Toyota Mark癌性。那我们所使用的是癌性的水泵浦，癌性的水泵浦。其实它这边也是有Toyota的Mark。